创意和资源的再利用达到了令人难以置信的高度。这里的卡车经常面临一个棘手的问题，由于超载，半轴频繁断裂，而一旦焊接次数过多，唯一的解决方案似乎就是更换新的半轴。然而，进口半轴的高昂成本让这个解决方案变得不那么可行。这时，一种创新的方法应运而生，使用废弃的船锚铁链来制作半轴。在这个过程中，小作坊的工匠们展现了非凡的技艺和创新精神。他们将船锚铁链锻造成坚固的半轴，每根半轴需要经过8861下精确的锤击才能完成。这些报废轮船上的铁链原本看似无用，却在这里被转化为了宝贵的资源。为了使这些连在一起的铁链更适合加工，工匠们必须将它们一分为二，在阳乙炔的火焰下，每一节铁链都被仔细地切割成2段铁杆，准备进一步的锻造工作。在进行精密铁艺制作时，工序的每一步都显得尤为关键。首先，因为中心设有支撑柱，我们需要仔细调整切割点以确保精准。目标是使每段半轴的原料恰好对应一节铁链的长度一半，既不多余也不缺少。随后，将切好的坯料置于炉火之中，加热至适宜温度，待其变红便可开始下一步加工。在锻造过程中，温度掌控至关重要，因此工匠们必须迅速行动，确保坯料被有效地拉伸到合适的长度。考虑到本次制作的轴杆无需过于粗壮，达到预期长度后，还必须使用专用模具进行精确打压。这一步骤旨在保证轴杆的直度和均匀的轴径，仅凭肉眼判断远远不够。模具的使用可以确保每一批产品的尺寸保持一致性。最终，锻打完成的产品将被置于室外冷却，以完成整个制作过程。在轴杆的塑形过程中，由于技术限制无法同时加工轴头，制造过程因此分为几个阶段。首先，将轴头加热至红热状态，然后放入模具中进行锻造，即通过强力压入特制的模具中，从而形成半轴。由于轴身较细，工匠可以简单的使用榔头进行校正。当整个部件冷却固定后，它被装架在车床上，以便进行精细车削。虽然使用的锻锤相对较大，但轴头的表面依旧会有不平整之处，因此需要经过精密加工才能达到平滑的效果，以保证其正常运作。在切割过程中，尽管尽可能保持原材料的一致性，但是锻造完成后的长度仍可能存在差异，因此工匠必须在成型后进行再次的切割处理，以确保同一批次中的半轴长度一致。在完成轴头削切后，进一步精细化工作是将轴头的外层细微的去除，确保其表面不留下任何粗糙的迹象。这一步骤显著提升了轴头的光滑度，而且这种处理方式并不会对半轴的功能性造成任何影响。接下来，利用锥形钻头和特定的模具来准确打孔，确保孔位与轮毂的固定完美对齐。为了进一步优化轴头与接触面的平滑度，工匠会选择使用砂轮进行精细打磨。虽然这个过程比车床加工要耗费更多时间，但成效无疑是显著的。打磨完成之后，还需要将轴杆固定在车床上进行最后的加工，以确保整个轴杆的表面处理与轴头部分保持一致的精度。经过精细的车削工艺，工匠们采用一种独特而传统的方式来检验成品的质量。他们会用手掌轻抚加工后的表面，这个过程中，如果手掌保持完好无损，那么产品就被视为达到了标准。接下来，对于半轴的尾端，特别是装有花剑槽的部分，这是半轴与差速器内齿轮相连，实现动力传递的关键区域。制作这些花剑槽需要借助滚齿机的精密操作，利用其锋利的刀头迅速完成削齿。通常每个槽位仅需大约1秒钟。在所有的花剑槽都被精确加工完成后，产品还需经过最后一轮质量检验。这一次是通过一个专门的传动装置来进行的。只有当半轴在这一环节中顺利对接，它才被认定为完全合格的产品。通过这样一系列严格的制作和检验流程，每一根半轴都能确保满足最高的质量标准，为使用者提供最佳的性能。